其实呀，我也是第一次做这种小饼。在制作饼的过程中，我一般情况下会有一定的预期值，没有想到这个小饼做出来之后，它的口感会是这么的松软。外皮想要松软，你这个面粉一定要加入沸水，边倒边搅拌，这样你的小饼就成功一半了。揉好的面团盖上保鲜膜，静置15分钟。蒸熟的紫薯压成泥，用来做内馅。把醒发好的面团揉成细长条，切成均匀的小剂子，再擀成饼状。紫薯泥放进去，像包包子一样转圈收口。轻轻的按压几下，然后再用擀面杖擀薄压平。小饼的表面撒上一层白芝麻，用擀面杖再擀压一下。平底锅刷油，把小饼放进去，煎至两面金黄就可以取出来了。烙好的饼皮特别的松软，而且我还撒了点芝麻，让香味更加的浓郁。吃起来是那种从柔软到绵润的口感变化，让你越吃越上瘾。推荐给12个月以上所有的宝宝。抖音